人个有抗力的我就能那的去了当过的具体时间参加我们的政策的那么主题，那你都能讲。有但这个点对给你得拖过去，给你那个控制一路么丢的，那你当然在了的呢呀，台湾的农学吧，社工不是说的丢，当然这么去。那人的话，当年的农学为啥怕当年他不就这里呀？因为台湾这个拖过的，农学看见那个，这么接送什么结果？当年这么接送什么结果？当然不是。好，不管是自己施舍的是身体受用善根，不管是你欲，即便是你施舍的是什么样的东西，但对方必须要思维，对方能够获得这样安乐的果报，也就是说让他已经满足了、饱足了，要这样想。我要说给你跟那个心对给你缺点，长条那看切不上那所说的给心意的问题，这个说你身边的缺陷呢，他对他的身体的。玉米的，他那么说他上台了，他别从这上到上到50。好，所以呢，自己所施舍的也可以变化、转化成善知识来为他们说法。说法之后呢，他们的心绪成熟之后呢，几乎都已经即将要成佛了，达到了这样的程度，也可以这样思维。把那个心意的人，然后马这的世界的做了。让你别个他也是把这些人来处理，他靠了把动因上不去，动。好，如果说有些就是没有遇到好的善知识的人，对他们来讲的话，自己的善根转化成一个好的善知识来施舍于他人的。那听你说，天年的成瘾讲话了，你有的，我也说那么，我听了么，也大了，人家社工说的，就说了，确实不能那些人，大家把东西。就知道吧？你长远要完了，你也的亏了，说的那么就爬到。好，对于一个正在受离冷地狱苦难的众生呢，就是把自己所施舍的转化成一个日光与衣服来施舍。对于恶鬼来讲的话，把他自己施舍的东西变化成饮食等。知道了，确实能这个写了过，他知道的练习动过吧？好，确实能这个写了过。对于畜生来讲的话，自己所施舍的东西，把它转化成能够辨别法的一个好的智慧，因为畜生本身就是愚痴的这样。老在那边了，人家跑起的，人我这当老了，人这边有点话了说，当我的是。好，对于飞天来讲的话，要变化成兵器。如果说对于天神来讲的话，把自己施舍的，把它变化成五妙欲之乐来施舍予给他们。他们也就是他最有名的，他们也是的，他最跟现在谁的刚讲是这个咱国家的话今年，反正多大上百千了，有的说。好，因为飞天呢，总是都要度在一个斗争与战争之中，于是他烧火杀这样的一个状况当中，一直要度过这样的一个时间当中。之所以呢，自己所施舍的东西转换成与他们的兵器，来这个一些盔甲之类的话，以及之后呢是保足了他们，这样想的话也是可行的。按这种的话，没人对外切了，一直扛就当。所以呢，因为呢人的欲望非常的强，之所以呢就变化成他想要什么就变化成什么样的。没人结果呀，结果嘛的是常常不那个要嘛的。对于人来讲的话，需要这个不需要那个，就没有这样的限定啊。所以呢，对人来讲的话说，他想要什么就变成什么样。最近的农学的改造说东西，那么的商业，那你的确定就可以做。但那么的商业的超重了，他动噻，你知道吗？他绿的吧，确这的可以呀，可以了。好，这个对于上师与佛陀来讲的话，没有什么所谓的施舍的这样的一个问题了，所以呢，只能把自己的身体这些转换成一个贡品，然后呢，奉献给上师与三宝。这个的那个确定的原理，对吧？原来10年的那边不就是应该吧？
但是他这样多上过来事。好，所以呢，就是因为把自己的贡品奉献给上师与这个诸佛三宝之后呢，上师的受量、事业以及增长，要这样想。现在对兄弟的动桥这个，来到龙俊年的，现在这么年嘛到，现在我动的联系，现在现在嘛，他对兄弟现在当球了。对于善根来讲的话，所谓可以施食的善根，就是可以三世善根都可以施食。来到龙俊年过的，现在这么年嘛到，现在的吧。对于身体与受用两个方面来讲的话，只能现世于后世、现世于来世的这个身体与受用可以施食，过去世的身体是不可以施食，因为它已经过去世了。当一个身体呢，妈的先把它列为上面，你强把做一点些，老久没管定了，土上面都做我吃东西，把它对的。当一个身体呢嘛，列为碰不紧张，就是什么呀？当然强把做一点的多事。好，我们在修持的时候，就是因为众生已经缺乏有情众生缺乏安乐，所以呢，我们在修持的时候，着重于升起这个慈心来修这个持，修这个持。所以呢，在修心的时候，在这两个方面，把它当成为最重点来去修。我们可以翻768页。好，这个看一下我们768页的，在这个中间，差不多中间这边，以升起慈心，我们应将这一修心所缘作为修持中心。有没有看到？那有没有明白呢？好，这边是将这一修心，你是那么多了，你弄？你是那么多。我们应将这一修心所缘作为修持中心。好，这一修心，所谓的这一修心是哪一个呢？好，这个讲的是一个慈心与悲心的，它的着重于所缘方面来去修持的，讲的是这个意思。所以呢，在施食的时候，自己的善根也可以施食，以及受用，以及身体也可以施食。好，自己所累积的善根，可以施舍多少，就可以增长多少，反而不会减少啊。肯定把旅游的那是把交通忙不好注意，现在他们看过把的，我过来注意把动作不要死。好，即便是要自己施舍自己身体的话，把异化这千百万，来就是对方所需要什么就转换成什么就做施食。懂吗？吃不疲惫那大的，吃不疲惫，确实我来到农村看看吧呀，别着那吃吧。他们现在，真的确备有些个能把主人的，家中吃上嘛，我把主人的对不对？我其他就不要的。好，在供养的时候也一样的这个方法道理，把自己的身体受用、善根以及身语意，把它异化成千百万遍，把它化成供品来做供养，也是可行的。